看完这个视频我才知道，原神的声优抽卡玄学还真有用。众所周知 ，CV 工资回收计划是原神的抽卡传统。可就在其他声优老师还在撕心裂肺的呼喊自己的儿子和女儿时，主角空哥和伞兵的配音演员陆岸老师却给大伙儿展示了一波什么叫做天命既定。我觉得20单应该能够6+5。我话放这里了，你还有，你不要不识抬举。我们来开始。颤抖的手却无法停止，无法原谅。有何贵干？一路客来祝大家红红火火，祝大家的事业一路长虹。陆哥表示虽然歪了，但出的是迪卢克，这波不亏。可就在观众们以为能看到陆哥破防的名场面时，万万没想到接下来的抽卡却是画风突变来了。你好流浪者，寒暄就免了吧。你好发姐啊。什么啊？你好老婆们。好，我们开始下一个课间操。60是吧，我没记错的话。此时已经有观众觉得事情有些不太对了，可对于陆哥来说，欧气的展现这才刚刚开始。非我不可。见了点阳光就能高兴成这个样子，对不起，好像有点对不起邻居，对不起邻居，对不起对不起，这有点明显了。哎，大伟哥，哎，有点明显了，演一演，演一演。幼稚，来了吧16该。哎，魔仙女王来了。蒙德城的迪卢克应约了，谢谢迪卢克老板送的红红火火，还真就80才来呗，不至于这样针对我吧。好家伙，这就是主角光环吗？看来这工资回收计划也有失效的时候啊。